世台联合基金会今年推出 UN Go 计划，希望透过筹款协助台湾和海外年轻人前往联合国相关机构实习。前副总统陈建仁日前受邀出席在纽约法拉盛举行的募款和义卖参会，期盼为年轻人打开国际大门。陈建仁表示，台湾近期在各行各业都有很好的发展，年轻人也积极推动，希望加入国际社会，对国际和全人类有所贡献。他对台湾年轻人很有信心，希望大家一起努力，帮助年轻人踏入国际社会，让国际看到台湾的成就，让台湾的年轻人呢能够参加更多的联合国的活动像是包括了世界卫生组织，或者是UNFCCC， 或者是参加民航组织。那我觉得台湾的年轻人都有很好的表现，我也希望他们能够帮台湾来争取更多的国际能见度让台湾能够对全世界都有所帮助，而且呢也对全人类的健康也好，或者是在全球变迁的环境下有更好的环境的保护。陈建仁强调，台美现在的关系可说是史上最好状况，美国不管朝野政党都支持台湾，台湾也愿意协助整个世界往繁荣和平、经济发展、人道救援和民主自由的方向更加努力，和理念相同的国家共同合作。中央社记者廖汉元纽约报道。